是 Vixen VC200 望远镜。那这个赤道仪的话呢，是美国艾顿的 IEQ30 赤道仪，搭配两寸角。那我目前的影像呢，是透过这个 290C 的这个行星相机，再加我们今天是没有加倍镜啊，就是用行星相机直接直焦的方式啊，那呈现这个画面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叫昼夜线哦，在那个月亮上面的话呢，在明暗交界处的，这我们叫昼夜线。也就是如果说你是站在那个坑洞里面的话，你会感觉到太阳现在是黄昏，是在那个地平线附近，所以的它的光是用测光的方式打。那这个坑洞的旁边呢有一些山脊，就我们现在在月球表面好像有点像在登陆月球表面的感觉哦，有没有想象一下？这边有很多环形山哦。那我们刚刚就是经过这个克普勒坑的附近哈，然后接下来下面这边的话是在湿海的附近，湿哒哒的湿海的附近。湿海的上面呢其实是有一个这个环形山，它环形山中间会有一个叫中央会有一个突突的这个东西哦。有些环形山它中间是全平的，可是有环形山中间会有一个突突的，像这我们叫做中央峰，就是有一个小山丘的感觉。好，大家仔细看哦，像这些海啊，像这个是湿海，月球上有好几千、好几万个坑，那很多名字都不知道，但是这三个坑大家一定要知道。这个是第谷坑哈，为什么叫它第谷坑呢？其实它辐射纹非常的明显，尤其在满月的时候，辐射纹特别的明显。你们看到这一条一条的痕迹。这个是听说是它之前呢，因为被陨石撞击的时候呢，它喷那个内部的物质喷出来、喷溅出来的那个痕迹。好，所以其实月球表面它有非常多的目标可以看，也可以拍哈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找一下木星。哇，好像乒乓球。这样子有没有好一点？我觉得可以了，我觉得可以了。好，好，接下来这就是标准。是好对焦问题。我先，一般我们对焦我们会把它放大一点，你把它放到125或者150帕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调焦。好耶，今天 scene 不错哦，这是 VC 两百。你再靠左一点哦。现在是即时的木星哦。等等，可是他们手机看好暗，你看到我刚刚。我把它调亮一点。奇怪，我手机看的时候，来，我来看看大家看得清，大家看起来清楚吗？看得清楚吗？诶，我现在 画面里面，哦，有，诶，手机看我们比较暗，对不对？大家会不会觉得太暗？还需要再加亮一点吗？我看到大红斑吗？哦，它那个最粗的两条条纹，就是北赤道跟南赤道这两条这个带哈，就是北赤道带、南赤道带，但是在这两个带中间是一个叫赤道区，那赤道区其实它是有一些细微的一些细节是在里面的。那我们来构图土星好了，好，大家看到土星吗？这个是我们即时的影像哦，就是大家看到一般外面的照片都是经过一些后置的哦，那就是只要是跟宏观光学购买的望远镜的话呢，我们会免费的教大家，怎么去做后置的影像的处理。现在土星的话，土星的环它其实有分哈，一般我们来说比较亮的环，它有分两部分，A 环跟 B 环。它中间的话其实有一个细细窄窄的缝缝，黑色的缝缝，大家有没有看到？那个缝其实就是所谓的卡西尼环缝，卡西尼缝。好，那在土星的条纹的话，中间其实它也是有一个，就是那个，它条纹比较不多啦，但是其实仔细看还是可以看得到。那如果说能够用拍摄录制的方式的话呢，就可以看到它表面的一些比较更多的条纹，例如说有机会可以拍到这个，它在它的极区那边有一个六角形。是一个蛮特殊的一个构造，其实的确是用这个手机看的画面会稍微暗一些些，因为我们在 notebook 上面看，在户外它也会减少。对，还有就是你的荧幕你也开比较亮，把荧幕调暗就会比较真实一点。
好，大家看到呼啦圈，对的，土星的呼啦圈，这个也好像也没有办法录，亮度这么暗，没办法，好像现在只能对，因为我们有刻意把它调亮给大家看一下，因为实际上拍我们不会调这么亮。